方面，就是想让你谈一下这次来法国嘛，然后肯定也不是你第一次来法国了。你觉得这次来法国和你以往有什么不同吗？这次来法国见到的华人最多的一次。那我觉得比较有意义的是，我觉得他们这个巡回影展办得挺好的，因为一般中国电影来法国上映其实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一件事情，然后有这个影展可以把很多优秀的中国电影带来给法国的观众和法国华人看，我觉得挺有意义的。那你这次参展的影片是《夜上海》是吧？那你可以简单介绍一下你的电影吗？我这次拍的《夜上海》是中国跟日本合拍的一部电影，就是一个非常浪漫的爱情故事，就讲一个迷了路的日本人，然后遇到了一个失恋的中国女孩子，然后他们虽然言语不通，然后在一个晚上，虽然是陌生人，互相给予了很多温暖，然后很人情化、很人性化的一个温馨的电影。那最近有什么就是在电影啊、电视啊、还有歌唱啊、导演啊方面有什么新的打算吗？我今年初吧，拍完了两部电影，一部是吴宇森导演的《师弟》，还有一部是秦家善导演的《画皮》。在今年的7月份和10月份、12月份都会跟内地的观众见，中国的观众见面。然后可能明年会在法国放《师弟》。那您在就是唱歌方面还有什么新的？唱歌方面今年还是要出一张的专辑，因为也很感谢我的广大的歌迷影迷。以前我说歌迷影迷我会脸红，怎么这么的说别人呢？就后来发现确实是给他们说，因为他们确实帮助我，然后支持我。不管唱片市场如何的就是变化或者是起伏，依然我的唱片能够就是说是有很好的销量，然后唱片公司也特别高兴能够签到我这样的歌手，所以让我对音乐的热情一直没有扑灭过。所以在今年的10月份我又推出我的新唱片，我上一张唱片是去年的6、7月份出的，还是7、8月份出的，叫《天使旅行箱》，然后也特别好，在中国。那您的导演方面，因为我知道您现在是学导演是吗？那您在就是拍戏方面有什么新的就是打算吗？因为现在当演员特别繁忙，所以我是自己给自己等于增加了一些工作量跟要求这样子。但是这个还是要一个时间的配合，但是我觉得我做了一个不错的选择，就是让自己有一个还将有兴趣但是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在等待我去做。但目前就是片面比较多，所以呢常常就是动动就停下了，动动就停下了。我希望在今年跟明年之内一定要把它拍掉，而不希望我每年都重复这样的话。那您的那个，您刚刚提到您的片子，那您下一部片子会是什么呢？有一个非常我其实这几年拍电视剧已经很少了，基本上以电影为主，但是有一个女作家我非常的喜欢，叫严歌苓，然后是非常非常优秀的一个华人女作家这样子的，然后她写了一部小说叫《一个女人的诗》，可能我要帮她去演。